陆总，这是花园三期的初步的策划吧？您看一下，有什么地方做的不足，我再改。好的，知道了。这两天辛苦了。 你还期望我说些什么呀？嗯，啊，你这两天做企划案的时候，是不是想着我啊，都快笑出声了？是不是总是眼前会出现我帅帅的样子？你怎么还那么自恋呢？我告诉你，现在是工作时间，我们只谈公事，不准说私事。行，那就谈谈我们的公事。 那天晚上的事儿，考虑的怎么样了？什么事儿啊？我想不起来了。哎，别急着走嘛，又没说不让你考虑。好的差不多了，怎么样？够感动吧？你的顶头上司亲自帮你上药呢。可是你现在不是正处于追我的阶段吧？啊。 我追你啊！嗯，那不是让某人为什么死乞白赖的还跟我求婚呢？谁跟你求婚了？嗯，孙大哥，玉明。 不用慌啊，该守则无错的人是我才对吧？玉林，我们不想伤害你，但是也是时候该让你知道了，刘琳会是我现在还有未来所珍惜的幸福。 我也希望你能解开你的心结，早日找到你的幸福。西诺哥，何必呢？这事实我早就知道了，不是吗？玉明，如果你愿意给我们祝福，不会，永远不会。明明就是我在先。 明明就是我默默等了那么多年，最后为什么是你？是你抢走了属于我的一切。没事的，玉米一直比较孩子气，天生过些时候，他一定能接受的。 这是我的决心，那你的呢？妈，看看你闺女给我炒的菜，色香味儿，怎么样？啥意思啊？什么叫啥意思啊？嗯，以前都是你老照顾我，你不要以为我不会做菜，其实我会做，你看，是，做的多好。嗯。 尝尝，没那么简单吧？嗯，怎么没那么简单呀？我就是想弥补弥补您，要不然你老是我在家里白吃白住白拿，白眼狼，嗯，把你的嘴给你堵上小老太太。林呀，跟妈说实话，你是不是有啥话想跟妈说呀？有啥话呀？没有啊。 你比如说哈，你这辈子不嫁人了，比如说呢，你已经拿定主意了，啊，就这么跟妈过一辈子了，是不？啊？我跟你说，林呐，你可千万别想不开，妈不用你伺候，妈就是真心的呀，想让你找一好对象。你看人西诺多好啊，赶紧抓紧。你说你天天给妈做饭，能有啥用啊？ 啊，我跟你说。
你给希诺和你未来的孩子做饭，那才是有志气呢。妈，哎，您说我以前是不是特别不懂事儿？没有，您不是为了我好啊，是不是？是啊，你说我都这么大的一个人了，还不想着自己早点结婚？对不起啊，这有什么呀？哎，其实我还真是认真的考虑过。嗯，我决定了啊，我一定在最快的时间内就把自己嫁出去。你高兴吗？高兴啊。林呀，你要没事儿，妈就放心了。啊，你说你早要这样，妈何苦跟你操那些心呢？我有什么事儿啊？你看我现在天天多好。是啊，你说你早这样，妈还操那么些心干啥呀？是不是？尝尝看。行，妈尝。谁呀？来了来了来了。哎，你好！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！快请进，请进！哎呀，这啥事儿都不进店的，原来说曹操曹操就到了。希诺，今天是不是来看丈母娘了？啊？我想着呢。